群女大生倒在路边，有人痛苦蹲在地上，有人直接趴地呼呼大睡。这些女生穿着火辣短到不行的迷你裙险些走光，路人简直被眼前景象给吓傻眼。事后发现这群人原来是喝醉了。女大生集体醉倒街头的景象上周五出现在日本东京的歌舞伎町。街町可以说是东京夜生活的代名词，男男女女勾肩搭背，街头更有不少拉客集团紧迫盯人推销。过去也出现过不少次上班族喝挂醉倒路边，但女孩子集体醉趴还是头一遭。日本网友人肉搜索，发现他们是来自日本明治大学日本女子大学合组的网球社，35人集体出游，疑似有同团的男生以酒精浓度高达95%的伏特加，预先制成了胶囊灌醉女生，企图捡尸。但为什么会倒在路边仍然是谜。今は亡き新宿駒劇場前で女子大生が集団で混沌する事件が起きていたことが明らかになった。ツイッターで相次いでアップされている写真には、女大生醉倒路边的狼狈行径在网络被疯狂转发，活生生的案例提醒女生在外喝饮料千万要小心。东森新闻国际中心综合报道。